最近我不知道他是不是感冒了，然后这两天鼻涕特别多，鼻涕特别多是吧？对，偶尔就是打喷嚏，然后打完喷嚏以后接着就咳嗽。就咳嗽啊。好的，你这是在吃什么呢？是梨吗？我建议这个东西尽量少吃。梨这种东西性寒，像梨呀、葡萄啊、西瓜、哈密瓜呀这些东西尽量少吃，尽量不吃，好吧？这样有特别爱吃水果，每天爱吃水果其实挺好的，但是什么东西多了也不好。咱们什么东西取一个中，适中就可以了。寒凉的东西尽量给孩子少吃一点，好不好啊？嗯。